们在座所有法师及诸业菩萨们大家阿弥陀佛。好，那咱的课本咱拍开12页所在昨天这个讲到呢，有讲到这个从净三业真言其实呢，从明王经呢从这个全行齐心法之前，那么这一段呢其实谈的内容也是非常非常的多那我们的时间有限的话呢我们就尽量。那昨天呢，因为有讲到说呢这个净三业呢，其实就是一种我们所谓的一个护身法的一个延伸护身法的延伸。那接着呢，它还会谈论到了什么呢？所谓的一个安土地真言供普供养安土地。那么安土地呢，顾名思义呢就好比说我们到任何一个地方一个处所也有一句台语台语讲后邻居嘛福地福人居呢，那表示什么？如果这个地方呢，这个很安稳很安稳人家说呢，这个世间这个战争就是未先乱的时候呢，鬼神会先乱这个刀兵劫开始了种种变动的时候呢相对的，我们也是希望说透过包括今天我们看到的从以净三业自身的一个身语意这个意业当中整个都能够清净之后呢，接着下来你到任何一个地方只要就好比说当时世尊呢，他在游行印度呢的弘化的这样的一个年间里面那么多的一个地方周游在这个所谓这个印度每个地方，常随众又那么多，你想想看，这一股清净之流呢，包括呢这种无与伦比的，我们讲世尊导师呢，他能够游行之地，那整个是在当时来讲你去到每一个所在，一个所在都是有福报的所在对不对？因为世尊呢，包括这些的尊者们所踏过的一个土地所以安土地真言，顾名思义，今天我们在读诵的时候，也希望借助呢安土地真言的一个咒语当中呢，能够呢让我们所处的地方，这个好比说我们自己的居家我们的这个生活环境的一个处所乃至我们的公司对不对？我们可以延伸到很多什么，很多我们想得到的或者是你要出差在某个地方所以你想想看，这个安土地真言，南无萨曼达波多乃，嗡嘟噜嘟噜地维斯瓦卡顾名思义呢就是说能够让这个地方安稳。其实我们会讲的，除了人为的一种造作之外人为来去巩固这样的环境那另外一个方面就是在无形的这种护法龙天拥护之下，或者说护守之下，它才能够成为什么？我们时常会讲的这样子的，从一个明阳两者当中里面取得一个叫做平衡点平衡点。那依报随着正报而转，我们也会去感召到我们讲说的你所谓的一个护法你也是正经有去修行，对不？这个所在以前不是广贤老和尚在这个山上的时候呢，有没有在山上修持的时候，没有东西可以吃的时候呢？对不对？这个开示录里面就有讲那是高山有无？高山那个班主过去共用着高雄老卫星那虎在头前东外口佚佗呢迄内底开始老伊讲就是老卫星讲甲这个虎讲意思讲在山洞就以一个闭关一个人家老虎也没事这个小虎呢细只嘛比较算佚佗对不对？正报能转依报修行哪好呢？我们讲的天人都能够应供这个所在就算是青山拿来财囊福报的地方
这些豺狼虎豹，也许我们看起来是很凶悍啊，但是它就能够拥护啊，对不对？为什么？动物的心是它能够感召啊，一个修行者他所散发出来的悲心跟愿力，所以呢，也该有用啊，不用去担心嘛。安土地真言其实也告诉我们，我们也希望说，咱大的所在会当真安稳。你透过的读诵的明光经嘛，好难。你说明光经饮食咒从我们自身，咱自身呢会改变你就去改变到其他。人讲环境环境当中是人在共同团体生活居住的嘛，团队生活共同大一个所在所以环境的组成嘛是一个人的关系都是人的关系所以绕来绕去，它都会出现在人的身上人的关系哪怕好人处得好，你想想看这个土地就安稳了。土地顾名思义就是什么？人所居住的地方所以这里讲到，从进山的之后，在那个安土地，家己改变，家己有自心、有美心你的互相的尊重，你甲对一个所在，怎么可能会有很大的灾难呢？至少对我们来讲对不对？至少对我们来讲所以这里所讲的，从进山业安土地再过来呢，我们可以翻到这个13页的地方。那13页所在一点讲普供养经言嗡嘎嘎那三八哇哇是来后普供养，这个供养里面就有分很多种真多种你比如讲呢，在这个广论里面曾经有谈到于铁师地论里来给你供，单单供养一个供有10种供养10种供养。那这10种供养有蛮多的比方说你供养佛的真身舍利这样子法身的一个供养叫做舍利罗供养还有一个就是塔庙的供养，还有什么法的供养、财供养。那普通所知就是啥？财是法师、无畏师嘛那在于前师地论来对一共记就有10种的供养。当然最主要他会讲到，还有一个叫做我们所谓的无上供养是指什么？原来是讲什么？讲这法的供养法的供养那法的供养为什么会如此的一种殊胜呢？胜过一切的财物雷公在这种法事是人的思想人的思想你操作任何事情的时候，一定在你的意念当中的一种触发你也先为折中，所以这个以前不是有讲到讲到这个话就讲做你所想的嘛做你所想讲你所想的做你所讲的对了，是这样子意思就是讲你意念内底你到底想啥？你也讲出来讲出来，过来你行为你对出来，会行得出来这个意念里面，它是整个次第里面，它就会这样子的。所以呢，在这种普供养当中，普供养真言，它也有会谈到什么现在举例来讲我们在这个坛城里面那为什么必须要摆设坛茶还有比方说我们对面的龙王坛、听经五法坛，这是一个法会内底，包括你周围的整个的龙王的一个供养。其实龙王伊的供养伫明光经内底这天龙八部咱这不是代表性，为什么？你还有这些的天人罗刹罗刹男、罗刹女种种天龙八部、4大天王，几乎所有的天部，我们讲天部里面占的这种成分比例非常非常的多，尤其是在《明王经》当中，你上中下3卷内底，你注意看你龙王上卷里面一马虎那我们讲说，今天不单是读诵在《明王经》你在供养龙王里面佛说海龙王经里面，它也有谈论到龙王，它难道是天部的一个龙王吗？其实
不是哦，它有些的，它里面讲的哦，在佛说海龙王经来的一流供啊，有些都是什么全线大菩萨他所实现的，一种实现。所以你有当下你看到这个龙王来的名号啊，名号里面啊，名号里面，比方说十国龙王、东方明之国嘛，还增长龙王、广目龙王总就是了。东方明之国，南方号增长，西方明告广目，北方多闻天，还有多闻龙王。咱看到可能是四大天龙王，不过对龙王来讲，他有这个名号。这很多很多的境界。所以单单他讲的供养龙王里面的一种的，我们讲真意啊，跟对世间讲哦，你现世安乐来底，单单供养龙王，一种话去满足到你的需求，我们讲你满足你的一个需求。但是呢，我们在讲到说，那这样的一种需求跟这样的一个福报的资粮里面，难道就是我们所应该满足的吗？其实不是的，因为原来我们换句话讲说，如果我们在这个世间当中啊，那你世间来的，你这个福报你不够或者比较羸弱的时候呢，修行上里面来讲修行上来讲呢，因为咱有当时爱去依靠的环境。就敢若亲像今仔日咱来去，咱这个场所内底，这真济法身菩萨伊来布置嘛，伊会当，有冷气通啊吹，有冷气可以吹，万一呢，你如果像说你这个夏天的时候呢，你没有冷气闷在一起的，你说心静自然凉啊，心静自然凉啊，我想一支香凉完那汗流浃背呢，大概就糟糕，不知道去倒位去啊。就环境上面有时候是什么？我们讲的叫做一种辅助的因缘嘛。那我们也一样啊，咱嘛同款啊。今日咱会来去听闻，还是讲你读上着别空间，第一点，咱嘛都爱有时间，敢是安尼，对不对？无你想看卖啊，在外面多少人都还在上班啊，是无？你还讲时间，你过来呢，你身体还讲会扛起来的，无，咱若去病院看，咱家己的亲朋好友有当时你嘛看到，伊想要参加，伊买，无法度，你吩咐无法度做主啊，你身体做不了主，你怎么办啊？你没办法，对不对？过来，对我所讲，至少伫这个时间上、身体上，佫一个真重要的讲。我认为是最重要是有这种需求，这种需求，咱有这个愿，有这个需求，想要人去读书，想要人去了解到别空间啊。我想这个是最主要的一种叫做根本因啊。为什么呢？就好比呢，在好几年前啊，应该5、6年前啊，那时候老上他还在世的时候呢。他在这个开城市山上啊，他那时候是举办，每年都会举办49天的冥王经嘛。那么在这个兰州的中国大陆兰州就一位那个叫什么老师忘记了，陈老师对，陈义勇陈老师那个陈老师就带着他们一团的。从不是西安，从兰州才对，从兰州过来，这宜兰开城市呀。那我为什么会讲说呢？你身体不大好，或者是说你的资粮不够，最主要是需求的心。因为呢，我讲兰州即马是较发达啦，以前那个黄土高原真济。生活唔是咱想的遐尼好尤其是较真卡的所在，我们讲比较乡下的地方啊，那个生活比较困苦。他都讲了一个真实的故事，他就讲了，那个菩萨我们也见到，当时是70岁了，当时70岁，他们怎么学冥王经呢？就这个陈老师呢，把这个冥王经带着呢。就好比一个乡镇有几个要共修呢，他就开始去交接，
伊就去教经，安怎教呢？就一字一字安尼读，一字一字读，连即个梵文内底嘛，一字一字教。其中一个就迄个70岁，伊是文盲哦，伊是农夫村妇哦，伊是毋捌字的哦。伊学1年的时间，伊嘛有法度去读上着。这当然过来的时候就觉得，哎呀，不简单啊。所以呢，我会发现到讲主要是讲你对这部经内底，你有一种好要，甲一种需求。那么其他你也可以问着讲，这个梵文要安怎读啦？什么？我想这不是主要的原因啊，因为现实的例子里面会告诉我们，我讲的，陈老师带来迄个这个那菩萨70岁的毋捌字的，伊用1年时间，伊就有法度去甲读上出来，把它读诵出来。所以呢，追根究底呢，还是什么？你的心念是否有这种意愿跟好要？这个是最主要的、最主要的根本因根本因。所以今天我们看到说，从整个读诵的普供养当中呢，咱未借13页的地方，13页，从经的这个明王经的起行的时候，到底依何处供养？当然，咱的身口意内底通做供养嘛。你读上明王经嘛，通一个真大的供养啊。整个的因缘最后呢，到旁边还会再讲到皈依金刚上师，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我今发心不为之求。那这个内容来谈呢，也是蛮有的谈啦。刚才讲到什么？讲到四皈依，皈依金刚上师，皈依佛，皈依法，皈依经。那么皈依金刚上师呢，大部分会在这个密序里面呢，他会把什么金刚上师呢，跟这个三宝当中呢，要合在一起，叫做四皈依所以，因为呢，这里必须要解释的说，咱普通当然讲有三宝嘛，皈依三宝，皈依三宝那这个在四皈依里面，他又把金刚上师因为在密序里面，他会谈论到的。一切的法都是来自你的上师，或者一切的法的修持，对咱来讲都是来自你主动啦，还是你神意识那因为这里他这个从金刚上师，一切的法既是从法的流布里面由你的上师来传授的时候，所以呢，他把上师当成跟佛是无二无别的，无二无别。你上师等同是这个佛一样无二无别，为什么？因为一切的法既是来自你的上师对不对？那这种法的往上推展上去的时候，又是来自谁？来自释迦牟尼佛，来自世尊所以这个时阵伊是那个讲甲你的金刚上师这个三皈依的一个前面的皈依那这里呢，当然要谈到皈依的一个范围或者内容里面呢，我们会谈到那就从哪边去引述呢？在《菩提道次第广论》里面呢，它就有讲到我们所谓的这种皈依伊内底伊讲啊非常的清楚，非常清楚。那举例来讲你说皈依到底呢，以何种事情而来皈依？那到底咱是那边安怎做皈依呢？咱是那边皈依，伊观音出处伫倒位？我们每天也会说你就来皈依啦，皈依佛门内底呢，你总有一个原因总有一个原因所以在这个广论里面，他就谈论到了，伊就讲到，今天讲到好皈依2个字，皈依金刚上师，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他讲什么？以何事而皈依的因？也有2个原因，第一个呢，由恶趣，我们怕堕入恶趣，而内心产生极大的恐怖，所以我们必须寻求皈依，这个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是在讲什么呢？是在讲到说，三宝有从这样的恶趣当中把我们救拔的一个可能所以从2个角度，第一个角度，咱是恐惧着、惊着，你若坠落恶趣时阵，你要安怎创？第二个，咱会相信着三宝，一定我都把咱救拔掉。犹如今天在我们皈依明王经里面一样的道理
我今仔日我着辛苦白拼，我任何种种的不顺利，我希望安那要甲你现实内底，我认为我遇到任何一个困难内底，我希望我会当家己提升啊，无提升嘛，至少咱伫民风经伫下关内底讲的，当波轻受，重报轻受。所以从第一个原因来对，我希望寻求皈依，能够孔雀明王经、孔雀明王菩萨、孔雀明王尊的一种的这种救拔。第二个，我绝对相信孔雀明王你一定有这种的能力。在这两个杂变过程，今天我们在读诵明王经，你皈依金刚上师，皈依三宝，乃至皈依你本尊的根本因嘛，不能是安尼啊。犹如嘛，一句话讲，其实咱若是要去看病的时阵，你一定是爱相信着医生，伊有这个能力嘛，当然你要去找进前，咱家己嘛会去啥，会去找啊，那我们去找到底是哪一科哪一个医生，咱有去探听有无？咱去探听啊，有当时咱家己去找。有当时人别人介绍，这个某一位医生伊可以哦，咱就去挂伊的科嘛，去甲挂，挂了后你互看，你一定是要对有信心，伊甲你安怎讲，你安怎做，迄个缘啊，医生甲咱病人之间的缘分就对，你也相信着伊，会使啊，为缘就是真好，就是安尼嘛，万不离你讲的，今日咱去看一个医生。一天袂好，2天袂好，你的信心你就开始动摇了咯。正经的，你就会歪嘛，对不对？如果看得很顺利，当然你没有换的必要性嘛。那就是因为你的或许你的种种状况不能够起色，这个时候你会在对你的医生产生信心，不会的，一定会垮掉。第一单来讲的是安尼，所以相对的，如果对你的医生你不信任的时候，他开的药你怎么可能会吃呢？对不对？吃一天2天，6日你到尾你都唔爱吃啊，赶快艺术。今天相对一个问题，我们讲说，从皈依的一种的情境当中，如果对你的本尊没有具有信心的时候呢，那你想想看，这种法律怎么能入心？根本入不了心呢。所以这里就会谈论到什么？到底因何时来去皈依的因，就是2个重点。那再来呢，我们会讲到一个问题嘛。今天这本经是释迦牟尼佛伊所讲的，相对呢，咱对世尊伊到底会当了解到偌济，咱总爱有一个了解。犹如啥物呢？犹如今仔日，人甲你介绍讲，这个药品，你偌好用。这个产品安咱普通咱嘛是咧看人啊，一个生分的人，咱敢会讲伊摕命来，咱就插伫喙底，就随食，咱袂吧？咱总是讲你有信任的人尤其是咱熟悉信任的，咱讲真好的，真好的人，伊摕来你就免问，药品来，直接就插伫喙。因为我拢安尼，熟悉人伊讲师这真好，这食安那食维他命 C、ABC， 咱就食。袂是讲这是要食安那，食了我信任你啊，就咱食的嘛，是的。所以这里讲，他说皈依之境当中，皈依的境就是对境，伊只以上为代表性，当然以世尊啊，每一部经拢是世尊伊所开采出来的。就是伊所宣说的，对不对？那当然，从释迦牟尼佛的本身，我们讲叫做皈依之境的时候，就是对境。第一个，咱就开始去思考了。那么世尊到底伊有什么功德？当然有各个角度内底呢，咱会当去了解着讲，世尊有什么功德，咱会当去做皈依着世尊的这个原因是啥物？第一个伊讲着，第一个他讲到什么？叫做极条善性。何谓叫做极条善性呢？世尊，我们讲说断纷纷过，正纷纷得。就是讲世尊伊经过遐尼无量阿僧祇劫内底修持内底咧，伊甲伊的烦恼实相内底，伊所遇到
每一世地人，伊该当爱提升的，该当爱改进的，伊用着时间来去换，咱只用生命去换，就是为着要啥？为着去破除伊家己内心的这无明状态嘛，真简单的一个问题啊。所以，讲一条善意讲，伊有法度处理着伊家己生死问题。那相对呢，就可以讲，今天如果我们万一连最基本的我们没办法去调和我们自己的善性的时候呢，那个咱家己的心，真简单的一个问题，咱要甲讲啊，咱会看到咱啥，咱的行为，咱的机制，行为举止，我们讲身教跟语教嘛，对不对？身口两者当中呢，伊比较你讲是有影是毋是安尼？甲你表现出来的，人拢会一种比较性嘛。你讲的另外一回事，甲你做的搁另外一回事，讲甲做的无共款，人家会当然会打问号，会打一个问号，对不对？虽然你讲的是地位，所谓地位就是讲，但是你无法度去做为高时阵，你这个方就是对，人嘛是啦，多多少少会一种比较啊。这个是啥？就是讲你在身教言教当中里面，你如何取得一种平衡点？这个叫什么？那个极善调性，极善调性。今天我们在一直的也许我们的上司啦，也许我们的这些善知识当中，那嘛是这样的呀，对不对？那个是高标准的，尤其你师父一个人在上面的时候，你讲出来的话，大家下面就开始去想去做比较你讲的这话，甲你行为做的，你到底有共款无？那万一你无共款时阵糟糕啦！这个对不对？在这个弟子的心绪当中呢，它会产生一种问号出来。所以世尊呢，极善调伏其性的时候，他能够把自己的，我说，以说讲的，伊就是做一讲，他所说的出来的，他就能够做得到。包括什么？包括他调伏他本身的一些的烦恼相状里面，他能够谈得出来，他能够做得出来。这个上，这种影响的程度里面呢，这种我们所谓的这种它本身的什么，本身的身语意功德的这种清净的业三性之中，我都影响来，这种叫做影响的程，我们所谓的程度嘛。那第二个是讲到什么呢？以功德。世尊到底有何功德？今天我们讲到皈依呢，皈依上师的时候，包括世尊里面所讲的，世尊他到底是什么功德？咱要去皈依着世尊，伊所讲的这一番，第一条件，我们讲的一切嘛，我们讲的世尊有到这个一切种子嘛，叫做遍知一切众生极限，就是在讲叫做所化机。伊要度化一切众生呢，该以因何因缘，你必须受度呢？世尊啊，就是讲，这世地人伊无法度来去甲你度化，但是伊一定会证到什么？将来你度化的因缘出来。所以世尊是从这个角度今生该度化的，该是有缘的，伊一定甲你度化的；无缘的呢，像伊这个有时候呢，在这个藏系师长里面一定传法里面到有一个现象，比如讲，伊甲面光顶读上完的时阵伊个回头转来时阵头前个两几页，咱汉地内底咧都唔捌安尼读完就是完满嘛，对不对？后来呢，这个藏系师长他就讲了，这个为什么呢？表示说呢，我们师徒之间还是将来呢有再续的因缘。虽然这部经读完了后，包括头前读几页，咱下摆会伫这一两页开始，佫延续落去这个因缘。这个呢，它反过来从头再念上的几句，就会延续，它会留着将来师徒之间师徒之间一个修复的这个因缘一个出来。所以这个是讲到什么？世尊一切度化一切众生。乃至善巧方便之讲，所以呢，咱所讲，为什么咱要爱皈依着？能够为世尊皈依着世尊伊所讲的一切的法内底，因为咱了解着世尊伊拄仔所讲的本心
对于家己烦恼习俗的这种现象里面，他全部调伏了。第二个，以所度化一切众生内底无有障碍。第三，会讲到啥？本身具有大悲之力啊！那咱有当时啊，疲劳的时阵，咱也免问咱就安尼挡袂牢啊。时间也到啊，时间一到，下午1点钟，要午休，晚上9点准备安班。你这个时阵，人也来的时阵，你就考验啊，一面讲头就一面望啊，对不对？你不能像是主持大德啊，他有这种悲心愿力啊，对不对？我们是还有身体上的执爱，身体上的执爱是来自什么？其实我们的悲心不够。讲实在，连我家己嘛是安尼，你是互我困落饱来讲是较好讲，对不对？这等我爱困时，你来的时阵，我就跟你走去比啊。在这里就讲到了，对不对？具大悲之心啊，这嘛是咱来学习吧，我们自己要学习的一个地方啊。表示什么？我们真的悲心不够，我懂，我懂。正行而什么？我们所谓的在这个正行里面是讲到什么？一切的法类无非无不是拔除你的无名相状，然后透过法义里面来去巩固我们的一个念力跟念头，趋向境，你的所言境到底是什么？你今天就好比说，今天皈依在世尊这样坐下的时候，像所讲的，由皈依境至少内底伊讲到这4项内底4种。安尼咱才有信心嘛？信心归于就讲世尊伊去介绍着《明王经》内底言语到底是讲着安那？如果咱对世尊伊背求任何一个功德，咱若是唔知无了解时阵，刚才亲像讲翻译的这祖师大德不公大师背后的一种功德，里面是多么的殊胜，咱嘛会泛啊，就看无啥，就安尼念念，其实不然的。从世尊他本身的这些身语意功德所产生的这样的一种加持力，包括呢翻译大师不空三藏大师背后无与伦比的这些的易经的功德，在呢都能够通过，那是认真去把它思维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这本经的读诵里面，那得来叫做不易得来不易所以利用这个时间呢，跟大家互相来勉励阿弥陀佛。好，我们翻开这个24页的地方，24页。佛母大孔雀明王经是佛所宣说，愿以神力常永护国中华民国国运昌隆，社会安定，经济繁荣，族群和谐。总统、副总统、政工康泰、文武百官军政亲民，中山长老弘宗言教，诸大善知识法体康泰，法轮常转，佛日增辉，正法久住三宝常新。我今依法接起地界，皆方于界，仰愿佛母大光明力，龙天护法护佑加持，一切病毒、流感病毒。何灾福盛，乃至3毒烦恼尽失，一切水火风难、地震、台风、海啸、土石流等性物侵扰，南北极冰山之容。我们参加法会，所有法师在家菩萨众，大量发现地公菩萨。